Hello，前两天，财政部联合税务总局啊，又颁布了新政策，关于部分乘用车减免这个购置税的一个情况啊。那么咱们大通原厂房车，其中有一款，也就是咱们现在所看到的旅行佳期20这一款多功能的商旅房车，刚好就能满足这个要求，一下子又能省个一两个 W 啊。好，咱们看一下这辆车一个实际情况，针对于。新的政策做出一一的解读。首先，这辆车啊，它是一个乘用车型，它的座位数是一个6座的，那么满足9座以下的对于这个新规的一个要求啊。然后这辆车的话，它的长宽高尺寸5198、1980、1928，那么这个。尺寸规格的话，也是能够满足到咱们的平时通勤，然后商务接待以及夏季库，再结合咱们上装部分的这个，比如说水路、电路、电池、家具、床位这个各项功能的话，又能满足咱们的露营需求。配备呢4个铝合金的轮毂、4轮碟刹、18寸的马牌的轮胎，右侧中门是可以电动控制的。所以相当方便，然后在车尾的这个位置是有一个重力的加水口，配备了60升的清水箱、20升的灰水箱。这辆车也是一个前置后驱的车型，前部麦弗逊的悬架，然后后轮是采用多连杆的独立悬架，把尾门上掀之后，搭上浴帘可以形成一个户外的淋浴区域，可以直接从。这个快捷水口取水，然后后方是配备有便携式的马桶，然后咱们的一个户外的折叠椅。实际上这个板子啊也是一个户外的小桌板，那么放在车内的时候，整个就是一个拼床，宽度1米1，长度2米1，再放上气垫或者是被褥，就可以满足两个成年人的正常睡眠。前后都是有雷达的，然后侧面是有一个事件的接口。在打开左侧的中门之后，咱们就能看到这个抽纳式的厨房、操作台面、洗手盆，咱们调料罐的放置区域啊，在侧面还有接水口以及220伏取电的接口。同样是配备无钥匙进入以及一键启动的。带有3路的流媒体的一个后视镜，减免部分购置税啊。第二点要求就是排量要小于或者等于2.0，那么咱们这辆车是刚好是2.07的一个汽油发动机，那么排量的话也是达到了标准，它的功率是165千瓦，峰值扭矩啊是可以达到350牛米，中间还配备有这个悬浮式的扶手箱，配了这个旋钮式的电子档，然后电子手刹。Auto Hold 的自动驻车功能，那这样子等红绿灯更加的轻松，而且在坡道上行车的时候也能防止到溜车。主驾座也是个8项电动调节的一个单座，多功能的电子助力的方向盘，而且它也是可以利用怀挡来控制啊。那这辆车也是带有竞速巡航的，再看到后备箱讲，咱们其实是可以轻松的变成一个入座的一个形式。然后这样子的话，就形成了4人的会客区啊。再把侧面的小桌板打出来，咱们在这个区域吃饭、喝茶、聊天都更加的方便。然后侧面是有一排小边柜，前部20升的冷冻冷藏双功能的冰箱，侧面有一个隐藏式的洗手盆，然后后部有一个饮水机，然后再到底是有一个储物空间。也是配了后置的行车空调，后方是有比较多的一些出风口，然后整个中控区域啊，是这个柜体的侧面配有12伏200安时的铅酸胶体电池，那么2000瓦的逆变器。新政策所要满足的第三点要求就是价位要低于30个 W，那刚好这辆车也是完全能够满足条件。如果您觉得这辆车合适，喜欢它的多功能，那现在是一个非常好的时机。好的，关注小黄，了解更多的房车车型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